全新银泰 GoC500软成型封边机的4大优势有什么呢？20种造型，高速封边，抗磨洗型，3种厚度，整机长度8.3米，采用21.5寸大屏操控，20种造型任您选择。每分钟9米的运行速度，在保障效果的同时提高生产效率。标配银泰独家抗磨精准洗型装置，免拉手封边对得好，抗磨洗型更可靠。采用了4组大功率洗型电机，搭配金刚石洗刀，延长洗型使用寿命。上胶锅涂胶不断胶，一键排胶清理方，支持定制双胶锅款，多组立面与成型压贴，配合恒温热风系统，使封边压得好，粘得牢。然后经过粗修、齐头、精修、刮边、抛光，一块免拉手门板就做好了。这款机器还支持18、22、25 3种板材厚度一键切换，面对不同客户板材厚度的需求，也可从容应对。选择银泰 GoC500软成型封边机，让您了解软实力，可从容演绎。